仔细看，武器走私与黑帮做生意，得到了称心的武器，黑帮马上付了钱，但是付的不是钱，而是一个个被抓来的人。在你无法看见的黑市里，人是货币，钱是有风险的，而人不会有风险，因为他们没有留下一点线索。男性被当作无偿的劳工，女性被丢上床赚钱。要是谁要逃跑，像这个人会被黑帮毫不留情的一枪打死。每一年这样的买卖所能创造出的金额超乎你的想象。被买卖的人是来自全世界不同的地方。玛丽来自尼日利亚，家里很穷，甚至没有足够的食物。为了解燃眉之急，当地的女人都靠着身体赚钱。慢慢的，女人也成了家里的主要收入。对于本地人而言，能活下去要紧，所以谁可以赚到钱，就是大家模仿的对象。从小，玛丽就被妈妈教导，与辛勤耕作相比，在床上才是挣钱途径的最好选择。受此观念影响的玛丽，慢慢的就将这个赚钱的门路当做自己的目标。特别是见到了相似的女孩们靠这个赚钱后，也毫不犹豫地选择了加入。尚未成人的年龄，玛丽就在干这一行了。她去了很多个地方，跟随着老鸨，只不过玛丽选了一个错误的老鸨。老鸨不但没付钱，还千方百计地克扣她的工资。5年的时间，玛丽非但没有挣到钱，而且还亏得很多。玛丽意识到自己上当了，要和老鸨讲道理，换来的是一顿暴揍。玛丽想多挣些钱，没多久，老鸨把玛丽卖给了一个贩卖人口的黑商。颠簸的车里挤满了女孩，萨拉就在玛丽旁边。相比于平静如水的玛丽，萨拉更是惶恐不安。玛丽安抚她不要害怕，只是伺候男人罢了，这是玛丽的职业。但萨拉就不一样了，萨拉自幼所受的教育不像玛丽一样没有顾忌的再让男人见她。萨拉是印度人，家里有钱，也过着轻松自在的日子。她说什么，家里人都满足她。那天，萨拉的朋友约她去聚会。一开始，萨拉的爸爸还不同意，觉得她一个人在外很危险。萨拉马上表示反对，说她已经17了。萨拉的妈妈也在帮助她说服爸爸，总有一天，萨拉会长大，要学着放她自己做决定。爸爸不情不愿地答应了。现在回想起来，萨拉很后悔没有听她爸爸的话。萨拉有个男友，可是还有一个男人一直纠缠着她，她拒绝了好几次，但对方并没有放弃，并向萨拉发出了警告，不跟她在一块儿，也不许和别的男人在一起。萨拉不以为意，可谁知道这反而给自己带来了麻烦。聚会上，萨拉再次遇到了一直缠着她的男人。萨拉的好朋友受不了，帮女孩说话，甚至还因为这个原因，两人大打出手。幸亏有人拦住了。片刻后，萨拉的男友听到动静赶来，缠着她的男人狠狠地瞪了她一眼，就走了。排队结束后，萨拉正和她的朋友们一起回去，可是她在路上，缠着萨拉的男人拦住了去处，用硫酸把萨拉的朋友毁容了。缠着萨拉的男人没有分说，将萨拉从车上拽了下去。等女孩们缓过神来，萨拉发现自己被押入了妓院里。缠着萨拉的男人和老鸨很熟，他要在萨拉被卖之前占有萨拉，但被老鸨给拒绝了。因为有一个日本顾客等待了4天，所以萨拉的第一夜绝对没有缠着萨拉男人的份。怕萨拉的反抗会破坏生意，老鸨把药水倒进他的嘴里，让他老老实实的待在床上。不久，日本顾客走了进来，萨拉虚弱的请求日本顾客可以饶了自己，但是到这儿来的人还有什么仁慈可言？他们的心早就被狗给吞了。1分钟后，日本顾客走了出来，缠着萨拉的男人看见日本顾客走了，也进去了，看看美丽的萨拉垂涎欲滴。这晚，这是萨拉一生中最阴郁的夜晚，但是他并不清楚，这只是一个开端。不久之后，老鸨把萨拉送进了黑市。就在这个时候，萨拉遇到了玛丽。相比于玛丽的认命，萨拉总是试图逃离。玛丽告诉他，绝对不能和他们硬刚，不然受伤的会是自己。不久，车子最终停下，来到一个大房子里。他们的头目叫做西蒙，长得很好看。谁成想，在西蒙的骨子里流淌着如此污秽的鲜血。刚刚走入屋内，西蒙将这里的规则告诉了大家。简单的说，要想生存就必须服从，不要成天给他带来麻烦。话一出口，一个金发少女忽然从身后的一间屋子里冲了过来。她一路向大门奔去，可终究还是被带到了。在所有人面前，西蒙把她狠狠地揍了一顿，以此来威胁其他人，让所有人都明白逃避意味着什么。而那个试图逃离的少女叫做杰尼。杰尼是美国人，跟玛丽和萨拉比，杰尼的人生更加凄凉。杰尼一家4口，有个妹妹。杰尼的爸爸经常家暴，常常用脚殴打妈妈。在一次家暴中，妈妈要护着女儿们，把他们锁在柜子里，躲在屋子里不敢说话的他们，目睹妈妈被爸爸毒打致死。从那以后，杰尼和妹妹是这世界上唯一的家人。然后他们就被关进了收容所，在那里，他们有一个快乐的童年。年纪越大，根据法律，杰尼不能再留在收容所了，只有跟着老师去德州上学。而就在这个时候，意外发生，中途被带队的老师贩卖给坏人，发觉有问题，一个女孩要逃跑，被坏人殴打。
接着，那坏人拿着手枪对他们进行了恐吓，谁要是敢逃，那就是找死。女孩们只好顺从，而等待女孩们的将是一种比炼狱更可怕的人生。杰尼从未想到，温柔的老师原来是个恶魔。在被贩卖之后，经过多次的转卖，杰尼来到了西蒙这里。杰尼性情坚韧，他不愿做别人的奴仆，去干自己不喜欢的事，但多次逃跑换来的却是一顿暴揍。西蒙在夜里来探望杰尼，把他脸上的强力胶扯下来，轻声安慰，如果他乖乖的，就不会有任何事情。但是萨拉已经把一切看得一清二楚，这个地方简直就是人间炼狱，只有逃跑才能活命。早晨天亮，西蒙的手下来敲响了女孩们的房门，叫女孩们赶快起来干活。简单的整理了一下，所有人都下了楼，一起吃了起来，等待客人的到来。休息的空档，玛丽和萨拉找到了杰尼。和别人的自保相比，两人的内心都充满了正义感和善意。杰尼要逃离的念头，更是让杰尼和萨拉之间的距离越来越近。唯独玛丽试图说服他们，让他们别去招惹西蒙，只要接了500个客人，就可以安全的从这儿出去。很快就来了首批客人，那些女孩就像是货物列成队，让客人选择。这次是杰尼被挑选中了。眼看着越来越近的客人，杰尼惊慌失措，他哭泣，恳请客人别伤害自己。可那客人嘴角勾起一抹坏笑，把他的衣服撕开，看着房门开着，杰尼一把将客人推到一边，拔腿就往外冲。没想到西蒙早就在门外等着了，抓住他，给他打了一剂迷药。之后的事情，杰尼想不起任何事情。等他醒来，客人已经走了。杰尼在浴室中用水冲洗身体，他认为这样能够将身上的污垢全部清洗干净。日子一天一天的流逝，地狱一般的日子把萨拉和杰尼折腾快不行了，他们还是想逃跑。一天在顾客走了后，杰尼趁着顾客不留神，把一支钢笔从他兜里偷走了。等到没人了，拼命的想要打开厕所的通风口，这是整个屋子里唯一的出口，结果却没有成功。杰尼需要一个更结实的工具。还好西蒙的跟班杜波良心发现，他也是为了谋生，加入西蒙的队伍。目睹女孩们的不幸，杜波也非常的怜悯，于是在杰尼3番5次的央求下，最后他还是妥协了，送了他一把小小的指甲剪。然后杰尼去见了萨拉和玛丽，谈到计划，萨拉马上同意了，可玛丽迟疑了，她不愿承担任何风险。玛丽现在唯一的愿望就是完成要求，然后离开。但是后来发生的事情让玛丽改变了。3个人认识了一个叫做乔西的女生，她是个大学生，她做模特的工作来筹集上学费用。谁能料到乔西会落入虎穴，对方是拍摄成人电影的。等乔西知道了，想要跑已经晚了，不得不去拍电影。很快西蒙就在网络上看中了他，把乔西买了下来。他现在已经完成500人了，马上就能出去了。可西蒙还是让乔西继续工作，并且说他还差120个人。乔西发狂了，他骂西蒙的无耻，并且试图从这儿硬闯出去，最终死于西蒙之手。玛丽见状心中一片冰冷，现在她明白了，像西蒙那样的恶毒人贩子，他怎么可能让女孩们就这么走了？其实就算死了，西蒙也要从女孩身体压榨出最后一点价值，出售身体的器官，然后得到一大笔钱。再看到西蒙真实面目，玛丽也决定一起逃跑。过几天刚好有一列列车会经过这里，3人与杜波提前准备好，给看守的人下了药。就在那天，西蒙和他的仇人发生了冲突，他把大部分下属都给带走了，剩下一些看守的人。3人很轻松的就跑了出去，他们不敢滞留，不断的向前奔跑，从晚上跑到了白天，可终究没赶上列车。就在3人悲伤的时候，玛丽还把自己的腿给扭到了，无法站立。她唯一能做的就是让2人快跑。西蒙的卡车转运点就在附近，无能为力，萨拉和杰尼只能先跑。2人偷偷的钻入了卡车里，再去长途巴士站坐上一辆汽车到外地。尽管西蒙一发现就赶来了，不过还好他并没有找到2人，2人总算是从地狱里逃了出去。2人脱离危险就第一时间打电话给警察。没多久，西蒙的生意完蛋了，甚至那些为他遮掩的政府人员，包括那个恶魔老师，所有人都被抓住了。萨拉终于重返梦寐以求的家园，杰尼也和妹妹重逢了。而玛丽在刻入骨子里的赚钱思维下，继续站街，想做比种植耕作更轻松的事。在全世界不同地方，每年都有大批的女孩儿童被贩卖。黑暗产业链的交易价值完全超出了我们的想象，但这样的黑暗交易必须付出自己的性命和灵魂，而这些人走上这条道路的时候，也就是注定踏上了地狱的路。